再来看香港反送中运动，现在变成了全球化议题了。香港歌手何韵诗，她在出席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发表演说的时候，短短两分钟的发言时间里面，她竟然被中国代表打乱了两次。香港反送中议题持续延烧，其中香港歌手何韵诗呢，八号就以联合国观察代表的身份，在瑞士日内瓦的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上发表演说。但是短短两分钟的发言时间里呢，中国代表戴德茂就频频行使程序动议的权利，故意来打断何韵诗两次。让我们来听听当时的情况。The one country, two systems is nearing its death. Protests are still ongoing. There is a point of order.I give the floor to China. 副主席先生，中方再次行使程序性动议。刚才这个发言者无端攻击中国一国两制制度，中方对此表示坚决反对。其实何韵诗一开始发言表示呢，香港有200万人上街头反对逃犯条例，因为这个条例呢，等于就是拆毁香港与中国之间的防火墙。但是当何韵诗说到这里的时候呢，中国代表就提起了程序动议，他强调香港是中国的一部分，要求何韵诗不该把香港跟中国相提并论。那么第二次何韵诗讲到一国两制几乎是名存实亡，以及中国破坏香港自由的时候呢，中国代表戴德茂又再度打断他的发言。总计短短两分钟的时间呢，即使中国频频的阻挠，但是何韵诗仍然是不为所动。最后他依然坚定的呼吁人权理事会保护香港，并将中国从理事会中除名。